衝住我嚟啦！唔好淨係得把口啊！衝住我嚟啦！ 我仲以為你話佢哋會打交，我幾乎唔使用咩力就 KO 佢啦，唔使咁串。
他们是谁？ 快抓住他！ 在踏足这里，就不该回来。很高兴见到你，好久不见。抓住他！快住手！ 他在哪儿？ 住手！羊，当然了，你变慢了，师傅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来这里，对吗？绕开，别挡道。你就是一个错。 该教你，现在你知道的太多了。你今晚回来，给了我第二次机会，这次我势在必行。
出来吧。Ugh!
他们封锁了仓库的入口，要找到另一条路进去。滚开！这里没有你要的东西。我警告过你了，混蛋！他妈的，快拦住他！
看看这是谁呀？ 只有傻瓜才会闯进来。 瘾君子，我觉得他们不足为惧。 过来吧。 你他妈来这里干什么，朋友？ 放马过来吧。 别动，来吧，来吧，我能做到。 把门撞开！看看这个该死的小丑，需要帮忙吗？去仓库，走哪条路？你他妈想干嘛？你知道自己在哪里，对吧？我在找法甲。没人想见那个怪胎，那个怪胎也不想见任何人。 现在掏空你的口袋，把你吓尿吧！啊！
真是个。
仓库越来越近了。想搞到什么东西吗？在这儿再跳一次，我能做到的。别浪费我的时间。别浪费我的时间。我等着呢。今晚赢把大的。你他妈谁了？
操你妈的！放下武器！费了我好大劲儿，我肯定你的钥匙会让事情变得容易许多。你他妈想都别想，混蛋！这段旅程即将终止，就在此时此地。君子敏于行而乐于言。
他们封锁了仓库的入口，要找到另一条路进去。看看这是谁呀、啊？只有傻逼才会闯进来。过来吧。